不是，往左。这你看着，就是这老糊涂了吧？咱们老去，去个八百趟了，还往右指呢。带我妈去指紫光园吃饭去。行吗？走，您坐着吧。坐着让他推您吧。妈，你穿那么点不冷啊？哦，里边穿毛衣行。走。老张是好脾气啊，坐这儿，紫光园小馆儿，炒老北京炒疙瘩，好吃吗，妈？哈哈哈哈哈！椒盐压架的，哈哈哈，倍儿香。以前没点过这个，椒盐压架的，这是酥的。豆腐，他家酸奶皮子可好吃了。那豆腐，我妈真没少吃，好吃吧，妈？嗯，多吃。哎，饿了。饿了。大家好，我是兰兰。今天我又出几天，给我累的。后来去我妈那儿了，带我妈出去吃顿饭。我妈一见我就，怎么这么秀啊？我说我累呀，妈，我睡不着觉。然后呢，我跟我妈说哈，我今天花钱了。我妈可高兴了。我妈说你早就该花钱了，你有比你想不开的吗？你看羊绒衫，我拿回来才看那标签，100%的山羊绒，贴身穿。人家说了，越穿越暖和。卖这毛衣的是我一粉丝，那妹妹，告诉说。我就没见过一个女的像你这么想不开，你又不是没钱，你有退休金，你做自媒体也有钱，你的孩子呢也大了，不像我们是吧，还得养孩子什么的，你什么负担都没有，你说你一天到晚舍不得给自己花，你就不能对自己好点吗？我还买一个那个羊绒大衣，我买东西啊我捡漏，贵的我不买是吧，好几千的我连看都不看，我有钱我也不买，我大头啊我，再说我也没地儿穿去。我这个羊绒的一根线儿，我特别信任那妹妹，她说好，行，我都不看，她那屋吧黑咕隆咚也看不清，我一直我以为买的是灰色的，回来我一看这色的，她原价卖是1680，我这个600，一根线织成的，所以它特别舒服，特软，然后也不扎，贴身穿挺好。我那红大衣我也是捡漏，原价2000多，我买也是这个数。我一说这个数，连卖衣服的都一愣啊，他都觉得怎么可能这么便宜，因为他们那全是羊绒工厂店，全部羊绒的都贵，一件汗衫都上千，999，这不就等于1000吗，你像我买一个大衣，反正你说特别好吧，我觉得也一般，但是红色的暗红的，就是我也想着孩子们结婚或者春节啊什么的过节时候穿，要不然你平常哪有场合穿呀，而且我年轻时候喜欢深色的，什么黑的呀咖啡色的，我现在年龄越来越大了，我倒越喜欢艳的，哎，花钱就是挺高兴，嘿嘿嘿。回来的时候坐在地梯上看邻居抱一小孩2月，哎呀，我就想啊，想我们家孩子小时候，哎呀，一晃哈，结婚了，等我走到楼梯那儿，一邻居拉着我就跟我聊，我不停的聊他们家龙凤胎，他说你双胞胎你熬出来了，我们家龙凤胎刚上高一，他就问我出国去英国的事儿，考学的事儿，可能这孩子是不是他们家孩子也想去啊，然后就问学什么，问了好多问题，人家是奶奶也不是姥姥，又不太清楚啊，真负责任啊，为了孩子啊，未雨绸缪，先提前做打算，反正孩子你要想让他出国吧，你就要从小就让他英语哈得扎实一点，因为你出国读书啊交流啊都是英语，你英语不好你考试你都过不了，还有呢文化课也是一样，不能大意，因为你不是艺术 学校的学生是吧，或者说你出国呢你靠花钱可能是那种私立学校，国家不承认证书，或者说就是我也不知道啊，反正最好还是学习要抓一抓哈，不能说哎我出国了我有钱了我就其他的不管了，
反正从小我对孩子就是，哎，你们不要太次，也不要太好，中不溜就行。他们很小的时候，我就在想啊，他们最终目标就是今天啊，把他们都嫁出去，我就不用管了，我就省心了。所以你说你学历太高吧，你找对象你就不好找啊。你要太次呢，人家好的也看不上你，是吧？女孩子嘛，就是最终的归宿哈。你说，哎，这一扯远了哈，我就觉得一个人好吗？我觉得太孤单。尤其年轻还好，老了以后，哎，我在这个平房一个人也住了一段时间，我思来想去，我觉得还是俩人好。就真的，你两个人都暖和，一个人都挺冷的，觉得特凄凉，身心啊、身体啊都觉得很冷。老张在这儿，我就睡觉特热乎，是吧？俩人都出气儿嘛，就暖和，互相挤着，一个人就半天也睡不着。嗯，天冷了，我就回楼房了，这太冷了。我怕冷。嗯，行了，六分多钟了，差不多了。好了，这期就分享这么多，聊天啊，聊天，拜拜。点赞关注哦。